23度的天气带动了贵阳的旅游，成为了全国最热门的避暑胜地。1亿人都在贵阳，还有1亿人在路上。这破天的富贵砸到了这个高原明珠，很多人都在考虑投资酒店、餐饮、酒吧、咖啡厅等项目，想借助这一波老天带来的红利。不同类别的商业场所，中央空调系统到底该如何选择？每种场所有每种场所的特殊性，对空调负荷需求不同。客户考量的不仅是你提供的一个产品，现场的环境舒适度体验也是客户考量的重要数据。首先是类别，到底选择风管机、水机还是伏机？可根据安装使用环境的不同，需要做专业的考虑和设计。同样是投资的酒店，可能你家做风管机使用灵活，隔壁家做水机成本更低。朋友开的酒店用多联机更灵活，楼上的酒店属于电竞酒店，可能对新风的要求更高。不同类别初投资费用不同，后期使用的体验感有天壤之别，不能一概而论。商业的使用场景情况也比较复杂，比如同样是餐厅，火锅店的需求的负荷，中餐厅至少要大3倍以上。如果配错，不仅影响客人的实际体验效果，而且最严重可能几百万的装修投资会推倒重来。轻音乐酒吧和慢摇吧对智能的需求要求也不一样，灯光数量的不同，需求的能量也会不同。特别是机房位置、功放这种核心设备，智能负荷一定要配足，不然整个设备系统高温报警停机，只能暂停营业。由于商业场景的情况比较复杂，不像家用空调系统那么单一，所以挑选空调设备一定要注意，选错后悔莫及。安装前一定咨询专业人士沟通交流。如果你准备投资有空调选择的困惑，可以评论区留言交流。